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月夏。今天咱们来做一个小蝴蝶的款式。首先呢，我用到的是冰透裸肤，薄薄的打了两遍底，这个颜色特别的粉嫩，然后显得元气满满啊。但是它不显手黑，然后像我这种小黑黄皮一点儿也不显黑啊，然后在小店里边都有，涂了两遍啊，这个颜色特别的好看。然后呢，咱们在小拇指呢用高密度的铂金膏给它做了一个涂鸦，然后不照灯，直接把亮片，这是妖精之瞳的亮片，给它摆放在上边，照灯上加固，然后再照灯。无名指的话呢，上了免洗封层，照灯30秒，蹭了咱家那个高透的那个激光粉，这个粉它是特别透的，然后它特别的好看，特别的透亮啊。然后上加固，注意要包边，一定要包边啊。然后呢，咱们来看一下。然后是无名指的话呢，用奶油彩绘胶给它画了一个纹路，然后笔去蘸加固，给它做了一个渐变。这个奶油彩绘胶呢，它是不流动的奶油质地的。然后呢，咱们就是说，不管是画线条啊，还是做彩绘呀，都是非常方便的啊。然后你们看它做出来的也非常的自然。然后咱们给它画一个不规则的线条，你们看啊，这还是同样奶油彩绘胶，它画出来的线条不带断的，看到了吗？而且特别的均匀。然后你们看啊，真的超级好用，给你们挂在下方小黄车上啊，14.9元一，全国包邮的，真的你没听错啊，高品质的奶油彩绘胶14.9元。然后中指给它搭配了这种小贴纸，这个视频丢了一段没录好，大拇指的款式没录上，就是一个粘钻的，如果不会的话，然后去下边视频翻一翻啊，然后视频注意包边，双击哦，么么哒。